儿子，给你被，给你买了一个夏凉被，你别盖这个了，这太厚了，太热。哎，这小被摸着怎么这么舒服？好吧，舒服吧？还好看是不是？对，这哪吒跟敖丙。哎，对呀，你看哪吒的这个凉席儿、夏凉被给你换上了。哇塞，哎，这个盖真凉快哎！哇，这被摸着倍儿滑溜。滑溜吧？感觉盖着都是凉快的。嘿，它是冰感面料，丝丝滑滑的，我跟你说，还冰冰凉凉的。哇塞，倍儿好，是不是？你说这图案哪个小朋友不喜欢？是不是？那我都喜欢。真是到了夏天了，就该盖这被子。哪吒敖丙，对，背面也好，还挂这个凉感豆豆的。你看这贴身就是倍儿舒服。对，而且它都做了这个定点压线了。我跟你说，脏了之后，咱还直接可以放洗衣机去机洗了。最关键的，你知道吧？这还是 A 类。母婴级别的，你就放心盖吧。我跟你说，小宝宝都可以放心盖啊，更何况你这大宝宝了啊！这个被超级便宜啊，就是小点的才10多块钱，大点的20-30块钱，对，真舒服，超好。他就出去吧，我睡觉。哎呦我的妈！出去了，走了。